如果你的咳嗽长期不愈，慢慢的就会形成这2条纵沟。如果再长期不愈的话，那么就会形成这种2条裂纹。我管这个纹路叫做气管双纵纹因为2条纵形的纹路，气管双纵纹，这个是慢性支气管炎的表现。但是呢，并不是有这2条纹一定就会咳喘，因为这个咳喘呢，它有，特别是老慢支它有活动期，有缓解期它只能说它气管之前是有长期的慢性的咳嗽不代表当下就有咳嗽症状，它也许已经进入了缓解期但是呢可以说它是容易咳嗽的。如果感冒之后很容易发生咳嗽，如果发生咳嗽之后呢，还不容易痊愈这是个慢支的表现。本课程是由 AQTCM School 中医针灸学校潘世南医师团队推出推广。扫这个2维码进入我们的网站了解更多。如果想参加我们的课程，可以联系我们的邮箱 info@aqtcmschool.com 或是微信潘世南01。